这是谁的家啊？还有是大野狼的家。大野狼的家那么漂亮哦，有什么？三只小猪在里面。哦，三只小猪住在里面啊。那大野狼进得去吗？不会。不会啊，大野狼会从哪里爬进去？从烟囱。这里烟囱。哦，这样子啊、哦，好漂亮的房子啊、哦哦，你喜欢吗？风会不会吹走啊？不会啊。你吹一下。你吹吹看嘛。吹看再吹一次，大力一点。哇，都不会动哎，所以好坚固的房子哦，对不对？哎、哦嗯，怎么不会动啊？因为很坚固啊，它是用砖块做的啊。还有，不是这样，砖块的。哦，很坚固，对不对？都很坚固。所以三只小猪在里面有没有安心？喊给我！好，你再去看一下你的房子，再去看一下你的房子。弟弟现在在喝奶奶嘞。啊，房子怎么那么漂亮啊？那看弟弟全程。弟弟在干嘛？弟弟有没有哭哭？弟弟有没有在哭哭？弟弟在喝奶奶呢。哇，纯纯要继续盖房子，不错哦。要不会动，都不会动哦，所以很坚固，对不对？对。上次说怎么会没有吹走啊？对呀、啊，三只小猪躲在里面，然后大野狼说：“咦，奇怪，怎么都吹不走房子啊？对不对？”大野狼再吹一下，纯纯是大野狼，纯纯是破坏王。哇，还要继续盖啊，房子越来越高，越来越大，对不对？纯纯弟弟在干什么？喝奶奶，哥哥早上有没有喝奶奶？有啦。有啦。最后没了。还要继续盖房子吗？要不要再盖高一点，晨晨？再高一点。要画这里。好，那是什么颜色啊？蓝色啦。蓝色。蓝色。嗯。这个。什么颜色？这个是木头颜色。木头的颜色。哇，好高哦！房子。房子哈、啊，好漂亮哦！喊给我！纯纯再盖高一点，好不好？好大的房子哦，还有谁住在里面？怪兽。还有怪兽。纯纯好厉害哦，一级棒。他们在边边睡觉。哦，在睡觉。好高哦，纯纯好厉害哦，好高啊，好高哦，有没有？爸爸去。哦，破坏王，破坏王来了。喊给我。破坏王是怎么破坏的？纯纯。喊给我。先说爷爷奶奶好。喊给我。哎，纯纯。我丢。
就得要这样过去。嗯哼，晨晨，破坏王是怎么破坏房子的？他这样破坏我房子的。破坏王，破坏王是怎么弄弄坏的？破坏王真是用大风把它吹倒，还是吹不倒？要用手，还是用手？怪手来了，他现在不要了，比较喜欢建设。哦哦，纯纯现在不喜欢破坏了吼，现在都喜欢建设了。哦哦，好可爱！再破坏一次，再来一次。哦哦哦哦！哦哦哦哦！哦哦没有哭哭，对呀、啊，全全都没有哭哭，现在是打鼻涕了，不哭了，对不对？可是没有哭哭了。对呀、啊，没有。全全，破坏王是怎么破坏的？用手手。用手手哦。那你弄一次给爸爸看。要不要弄一次给妈咪看一下？好，我看看破坏王怎么破坏的，怎么把它弄倒了。怎么弄的？晨晨准备好了没？好了，一二三，怪兽来啦！破坏啦！晨晨现在不喜欢破坏了哈、哦。以前爸爸才弄两三天上去的，已经给你弄倒了。你看。哦，好漂亮啊、哦！妈咪拍手。哦，妈咪拍拍手。再给球球放下来。放上去不是放下来，哦，放那边啊，好漂亮哦，有没有？有。哦，好漂亮。对。晨晨看，漂不漂亮？漂亮。好漂亮啊！晨晨好厉害哦，一级棒有没有？有。一级棒。一级棒。后面有盖好了。哦，后面有盖好了。左边有盖好了。盖好了，哦。右边有盖好了。要不要跟爷爷来说，房子盖好了，将来给他们住好不好？好。跟爷爷奶奶，房子盖好了。讲一遍。爷爷奶奶下就是，都进去走。进去住，好啊，要给你啊，还给我。看，那破坏王怎么破坏房子的？要不要表演给妈咪看？有。来了，怪兽来了，怪兽来了！哇，破坏王！哦，终于拍到晨晨破坏了，看晨晨房子不见了。破坏王有没有？你是谁？还给我，好了，给你。谁是破坏王？